这个我告诉你，割开来手就整个断掉了，手全部都是血，到时候。你以为这个杯子开玩笑的？ 开玩笑吧！十二土鸡蛋，农家烧土鸡，葛粉圆，铁板生焗虾。哇，越点越饿，听着名字都饿。哥，累。 再扔石头，我这一拳把你打到墙上去，抠都抠不下来了，行不行？哥，他在挑衅，我不信，我也不信。 要不要丢石头？要不要丢石头？要不要？嗯？这是自己的幼鱼。这是你的幼鱼。啊！来，看看，好好，想咬我，结果一口咬到自己的手上。要不要？ 吃饭了，吃饭了，吃饭了。他得做这个高的。没有啊，你照顾他，照顾他，我照顾他，照顾他，你照顾他，照顾他嘛。这是谁？不知道啊。这是晨晨，这是 Rina， 这是豪豪。没有，这是豪豪。豪豪坐在哥哥对面，我可以看到你。哪里？看到豪豪乖乖的。 怎么又开始敲？一出门就开始敲，为什么？为什么？给我个理由！坐好，好好，好好，好好，坐好。你这不要紧，今天不要你，今天不要你。 来，好好，好好，公子，你不吃饭，马上又饿。我不要这个肉，我要那个。好吃，好吃。哇，这个鸡汤好像很好喝的样子哎，要不要？要不要喝汤？ 胖不行，拿不住。锦鱼宝宝现在也生气了是吗？谁还不是宝宝了是不是？锦鱼哥哥，你把汤给好好念起来。
咸就是了。烫，他喝不了。凉一会儿，凉一会儿，别动，他烫。凉一会儿。我摸你摸吧。你摸一摸，你摸摸，你摸摸下面，最下面，最下面，烫不烫？烫。烫，你等一会儿好不好？好。坐下等好不好？好。坐。不要，我不变小了，我变小了，我变小弟弟了。凉一会儿吧。你试一下，试一下，烫不烫？烫不烫？烫吗？烫。啊？不烫呢。那喝，拿着。自己抱着喝啊，捧着喝，有一点点烫，你稍微吹一下。吹吹吹吹吹吹。不用你的，不用你的。啊，不用我了，自己拿，自己拿。